为什么一到天气热啊就要给狗狗勤剃脚毛呢？因为毛孩子身上是没有汗腺的，只能通过脚掌来排汗散热，脚毛过长呢就会藏污纳垢，走路还会打滑。这个电推姐还是宠物医院的朋友推荐给我的，它是专门用来剃脚底毛的，用的呢是这种陶瓷的刀头，就算直接在我手上划拉也不会划伤我的手，剃起毛来非常丝滑不卡毛，缝隙里啊也能剃得干干净净，比那种个位数一把的动力好太多了。你看我家毛孩子啊，舒服的都快睡着了。趁现在新店开业有活动啊，家里有小猫小狗的都可以买个来试试。